常常都是手牵着手。那在靖国先生比较早年，这个有时候下班回家的时候，还没有进到里面，就在外面大叫这个方良夫人的名字。蒋经国与妻子蒋方良恋爱故事为人津津乐道，而随着新园区的开放，更多过往不曾曝光的夫妻日常一一被公开。家庭聚会的时候，这个靖国先生跟方良女士他们会喝点小酒。我们知道，就是说，这个俄罗斯最有名的就是伏特加。照片上也可以看到靖国先生跟方良女士他划酒泉的这个照片。尽管公事繁忙，回到家就像寻常夫妻，有着甜蜜互动。蒋方良房间墙上所挂的两幅画，就是丈夫亲手绘制赠送。两人好感情，从蒋经国的饮食日记里也能发现。蒋经国先生晚年饱受糖尿病之苦，因此在饮食上是非常的讲究。所以呢，在遗留下来的文件当中，我们还可以看到蒋方良女士特别对厨师交代的爱的小叮咛。蒋经国病逝的前一个月，吃的方面相当节制，饮食日志上就有特别记录，夫人交代厨师不要再煮鱼翅饺，也能够发现蒋经国饮食多以口为单位，丈夫吃什么吃多少，这些小细节蒋方良都每天紧盯。学写跟讲中文，那甚至学了一口宁波话。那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他非常认真的、很工整的去练习写字。那他们两个沟通是用中文还是俄文还是英文？都有。那可能比较秘密的话，可能俄文别人比较听不懂吧。蒋方良16岁成为蒋家媳妇，全心奉献守护家人。尽管身为第一夫人，却是深居简出，且定居台湾半个世纪，从没再踏上故乡土地。家中橱柜上的俄罗斯娃娃是他思念家乡的慰藉，蒋经国也能理解，因此早年更是经常带着老婆到明星咖啡馆解乡愁。蒋经国先生跟蒋方良女士是带着他们的小孩，就是蒋孝文、吴勇，还有他的女儿，他们来这边再来明星用餐。那听我父母亲讲，就是说他们就是全家一起来，就是跟一般普通人家庭一起来这边，就是用午餐啊、晚餐啊，就是是我们这边的常客。1950年代，台湾没有什么西餐厅、大饭店，由台湾人仅仅追先生与几位俄国友人所开的明星咖啡馆，成为了蒋经国一家外出用餐首选。方良女士一定会点我们的这个俄罗斯鱼冻，因为她非常喜欢吃鱼。那这个鱼冻呢？是等于算是一个主食，所以他就是很就是点这个当为他的主食。除了鱼冻，还有俄罗斯最经典的罗宋汤，是由甜菜根、蔬菜与牛肉经过多个小时熬煮，再配上白面包与一杯用蛋壳熬煮的俄罗斯咖啡，这滋味是待过苏联10多年蒋经国的最爱。另外还有这一样甜点，让蒋方良念念不忘。俄罗斯软糖。这就是方良女士最爱的，软糖。然后她因为在俄罗斯是很寒冷的，所以这个软糖，它算把它冷冻以后，它也不会硬。除了带小孩来吃饭，朋友私人聚会、新年聚会都常选在这里举办。明星咖啡馆让蒋方良有回娘家的感觉，暂时可以卸下第一家庭的光环。这个留声机唱片就。这个本来是放在3楼的，那3楼，就是蒋经国与方良女士来，他们在每个几乎是每个 weekend， 就是礼拜六、礼拜天的时候，他们就会放唱片，就是在楼上跳舞，喝 vodka， 抽烟，然后跳舞，对，然后就是他们都喜欢。站站坐坐啊，他们不是说都是坐着，就是大家就是很随意的跳着家乡舞蹈，与朋友开怀畅饮。不过这样的欢乐时光也只维持了7、8年。随着蒋经国官位渐深，蒋方良的生活圈越缩越小，直到一家人搬入了七海寓所后，就再也不曾出现在明星咖啡馆。蒋方良晚年生活低调，少了儿女与丈夫的陪伴，更显孤单。一生的浪漫与哀愁都随着时光岁月沉积在深深的七海寓所中。八大新闻撰选许谦采访报道。民生8方式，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